观景台啦，也是用餐区啦。望海很漂亮，景真的很美。起码都要因船入港的时阵啦，整个码头吼非常繁忙啦。日式风泡脚池，宜兰人真幸福哎！我要去泡汤了。真棒！一整排都是200的，大小间不一定，形状也不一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沿着地形盖，所以每间形状大小都不会一样。小舅舅要去哪？我们这次要来去宜兰，要来去探一下可以看大海又可以眺望龟山岛的网红景点餐厅，以及最方便 CP 值又高的温泉车泊点。喜欢这类型的影片，请记得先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打开小铃铛，跟我走 ，Go！ 我讲我咱真正雨神啦，出门都开始落雨啦。可是我看气象今天不会下雨咧，哼。哪知道出来还是下毛毛雨，现在雨神报道了。是呀、啊，我们这次哈，我有这搜寻的一个是在那个礁溪头城这里哈，有一个相当红的一个网红餐厅啦。这次哈要来去看山看大海，好像还能看到龟山岛的一个网红餐厅啦，这嘛超红的，在网络评论我看敢那有八千几条啦，哦，够厉害。这次也要来礁溪哈。看一下它的温泉区，也要来去哈，可以泡汤的车泊点。哦，要过来泡汤啊，就是啦。哎呀，汤滴就是爱泡泡泡泡泡。来啊，车泊。我们今天来到宜兰的头城哈，一家非常网红的一家餐厅，它可以吃边吃饭边看龟山岛，很棒的一家餐厅。我们来探一下。哇，今天来到这个这满山望海啦，真正啊，来这网红的迄个餐厅啦。真的是望海，真的是望海，超望海的。要不要先敲门？哇哩嘞！哇，真正。小包厢。它有最低消，所以我们点一个主餐、甜点，还有饮料。你看这里都变轻松了，哦，对，连水都高级了。你这是什么？绍兴特低酒的鸡腿饭。哦，好，谢谢。绍兴最低酒。今天平日还是一样客满。哇，这个是他们二楼啦，观景台啦，也是用餐区啦。这个不是在开玩笑的。椰子树下，我哪看到椰子树吼，看到的兴奋了。看到这个海边，龟山岛嘞，龟山岛嘞，龟山岛雾雾的看不到。雾，在那里。龟山岛在那边，你看。虽然雾雾的，但是还看得到哎。嘿，有啦，幸好有看到哦。对、啊。可是这家餐厅好像也开了两三年，不是新开的嘞。哇，可是。望海真的。这两年真的是超红的哈。望海很漂亮，景真的很美。这里收在哈，今天这个餐厅真的是卖景点的啦。无敌美景。卖海边的啦哈。对啊，看海。这个是在宜兰头城，瞭望龟山岛。虽然没有大太阳，可是在蒙蒙的雾下面也算还不错了哈。这平日中午就那么多人了，你看。平日中午就客满了。来到这边哈，每个人看到这个景哈，都很惊讶，都很惊喜，都很快乐的。其实这家餐厅卖的就是这个快乐，这个点。在这里碰到我们那个好朋友，一起车路的好朋友，跟你打招呼一下。Hello。哇。怎么那么刚好？纽约啊，但是我有。对啊，纽约啊，临时在这碰到，刚好看到。所以我才刚才来说，为什么你们有这么好的位置，我们去边边角角。我们下次啊，有机会我约你们再见面。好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吃完了饭啦，吃完了网红餐厅啦，要来迄个大溪渔港哦，买一挂海产哦，也袂当煮啦。
从餐厅到大溪渔港大概13公里，应该不用20分钟就到了啦。其实从餐厅吼，这一条是算那个滨海公路吼，这附近有很多车泊点呢，都可以是那个海景第一排啦，例如什么冲浪点啊，例如什么大理仙公庙啊，还有那个北关海潮公园啊，这个几个地方都还蛮是一个蛮漂亮的一个景点，也可以车泊的地方啦。它的那个景还是无敌美景。大溪渔港到了，平常时间啊依然那么多人啊，那看到这吼，小舅妈都一直兴奋起来，又要买了。稍微思考一下，不要那么快下手哎。现在都要因船入港的时阵啦，整个码头吼非常繁忙啦，正在卸渔货了。这人真正很老爱哦。哇，你看那个鱼超多的。哦，这个来边钱的，都拢都要入港的啦。真正看到那个小舅妈的面，你就知道一直很兴奋的感觉出来。哇，明虾哎！这个季节是螃蟹的季节，你看都是螃蟹，三点蟹。因为啊，咱袂输来来跟大老爷的，人安尼长咧无闲啦。我明虾在遐来。哦，那吃认真咧看啦。这边的渔货吼，有的都是昨天出去的，有的是早上出去，现在回来的。都真正青的啦，就拢现捞的啦。哇，啊大只的刺龟，你看。这种是什么蟹？面包蟹。面包蟹，啊那面包蟹怎么卖？三点蟹怎么卖？遐那边啊。不用，有鳞片，可是的变大都好啊。我们现在离开了大溪渔港哦，哇，迄个那蛇仔吼，小舅妈上欢喜的啦。买。嗯，往下站走了，路过还是要来排一下。这个阿妈葱油饼，虽然巴肚袂枵啦，食饱嘛是爱来伊落一个。哇，好出水啊！真正要一直吃，来干好嘛？迄个稍微肚子挤出一点点空间，你看都经过爆了。我给他去散掉了。我们现在来到这里哈，是礁溪的四立泡脚池啊，四立公园的泡脚池是免费的，来体验一下。现在礁溪哈温泉做的还蛮棒的，蛮方便的，跟爱心来泡咖啦哈。泡脚，这是免费的，公共的。这样安尼平常时啊，足侪人安尼哦。温温的，这是公共的啦吼，免钱的啦，对，宜兰市政府的吼。这边还有他休息的咖啡厅啦，泡脚泡好了以后，可以来这个地方休息，喝个饮品。很热闹哎，平日哎。所以现在哈，礁溪温泉做得很棒的，包括公共的做得很棒。哇，很有情境，日式风泡脚池，宜兰人真幸福哎。多有氛围的兔子啊！来宜兰就一定要买鸭子，我一定爱买的啦，我无买会艰苦的啦。哎呀，要买。所以那个一定要来买的啦，鸭肠的啦，买在试吃的呢，吼。哎，这是对。真正来外好嘞，你买就跟你试吃啦。那蛋干比较好。小舅妈，大家一定爱买的，不买艰苦啦。嗯。啊，最多人吃是吃哪一种？哎，这个跟这个有什么不一样？这个是原味的，这里面有加点。大丰收，买。酷开一堆啦。可以现吃的，还有回家吃的。
哇，小舅你在创什么？煮泡米啊。哈尼啊，简约风，搅泡米。我嘛会平淡呢，你来讲安尼。哇，啊嘛是有卤的，就是啦，有海卤内面的卤，就是啦。嘛爱加一撮料嘞。哇，你是要加到满汉全席哦？我加有甜，那会使啦。虽然是很简约吼。食简约饭嘛是要有海陆的感觉，就是啊。嘛着爱有迄个感觉啊。哇，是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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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。哇。哇。迄、那个简约风泡面呢？哇，在这时候有个热汤喝也很爽。哇，连猫咪都闻到香味，一直喵喵喵啊！有，它喜欢吃肉肉。哇，它你看它要抓去别的地方吃哎。猫咪肚子饿了，你看。我要去泡汤了。吃饱哦。哎呀。来泡汤啊啦吼。哎呀。那你感觉你要泡汤要享受，你都感觉。是呀、啊，泡汤就很高兴的。裸汤，蛇哈。我要泡的是有户外的。这泡只大间的啦吼。对啊。还佫有迄、那个。便所的啦，对啊，有洗手间。嗯嗯，其实我个人很喜欢泡那个户外汤。户外我觉得空气流通很棒哎。对啊。而且池子又大池。哇。对对。我们今天来到这里是山中传奇温泉车泊店，它也是车泊天地的特约啦。我们来探一下，这里是它的车泊区啦，停车场大概能停20台车没问题啦，有供水供电是很方便的，离这个市区哈，用走路去到市区哈，差不多1分钟啦。然后有温泉，它是有温泉汤屋。空气也算蛮好的啦，这个以前是餐厅，现在变营本部了哈，但是蛮有氛围的。我们现在来到的汤屋哈，探一下嘿，欧先生呐、啊，哦，越可能盖小了。这种我们汤屋分为300跟200两种，不管300、200都是2个人50分钟。这种是所谓的室内型300，里面会有厕所。哦，里面有厕所就是室内型300。对，然后你所谓的300块钱是，就是2个人。两个人50分钟300，对，这一间是唯一的350，因为它里面有2个池子，就只有一间而已。好，哦，有冷热池就对了。对，这间有冷热池。哇，这间是目前它是最大间的，有冷水池跟热水池，这个是室内最大间的。一共这间300块，350，哦，350，唯一一间350就这间，因为它有冷热池，还有马桶。这一整排，一整排都是200的，大小间不一定，形状也不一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沿着地形盖，所以每间形状大小都不会一样。所以是一间200，对，2个人。两个人啊，如果说有多一个人呢，或是怎么样子的？多一个人会多50块。多一个人多50块。哎，低于110公分以下不会加钱。哇，真的 CP 值超高的。这个没有厕所，室内的一整排都是200的。所以这嘛是一个2人200块钱的啦哈。嗯，从这边开始是半露天的300。哦，300的有刚才那个是大的，跟这边有那个是室内的，嘿，这是半露天。半露天的，这半露天的也是300，就是2个人。这个是户外区的，
有较大间的，就是它有马桶，而且是户外区的话，这个说就费用比较高一点。沙坝，户外区。这一排都是半露天的了，它的使用方式就是用一支管子当塞子，插着，大的是热水，小的是冷水。所以这个半露天的全部都是300，对。刚才那个室内的就是200，对。啊，大间的就是300，有厕所跟半露天的就是300，哦，公共是200。哦，了解。哦啊，谢谢你。CP 值真的很高。嗯。这个民居的上面最上方有雨棚区啦。这个雨棚区主要是帐篷区，还有站板，你看，哇，很方便哦，都免走路。然后这边前面也有让每个帐篷前面的休息区啊 ，barbecue 也可以 ，barbecue， 哎呀，可是这样子的营位不多哦，只有3个营位。这是它的洗手台，有供水跟供电，这边也有厕所，只有这三帐专属的。来这边车泊或露营泡汤只能单次使用，如果说要再多次使用，必须要另外付费哦。其实它在礁溪来讲是一个很方便的中继站。我们这边有的人想说这边休息一下，然后要往北、往南、往花莲、台东，或者是往台北之类的这边是蛮好的一个停泊点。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这类型的影片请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打开小铃铛，拜拜。